好来，风韵犹存，性感女星不缺她一个，你觉得是谁？性感女星，风韵犹存，这个是讲我哎，因为我年纪最大，风韵犹存，哎，讲风韵犹存这个讲的很，对，非常可畏哎，对，听哎。有风尘风韵犹存，基本上会用在就是有点年纪的女人，对，已经过世，徐娘半老，OK， 还没过，到底是谁呢？拉拉拉，真的是拉拉，好准哦，好过分哦。OK， 第三名看一下，来来来来，好快哦，速度太快了，快，速度太快，我紧张。孝顺好女孩，胸就是有家，还有谁胸？孝顺，孝顺，胸很胸，要有胸，要有胸的。刚刚一开始拉开，我以为是丫头，可是第二点。这个没意外的话，应该是谐音啦。啊，对，没有。胸，这个胸朝一个肉腹。那应该是我吧？你啊，有吗？我，但是我觉得小蔡小杰的胸比较凶哦。他比胸，可是他的胸比我凶，是吗？对，他的胸比较大，因为拉拉已经出现了嘛。来来，我不觉得。一二三，552票。462。我因为我刚想说孝顺应该跟我牵不上关系，我每次在节目上跟我妈的关系都是很凶，对，都很凶的，所以我想说，怎么会是我？那你今天有小心机哦。啊哦，因为我的脸现在有缺陷，所以我就带一点诚意来上节目。其实欢迎，随时有诚意。小杰，我觉得他是这样的，我觉得他是哈，男生都很爱他，哎呦，就男生会很爱他，可是女生会很讨厌他，就可能对他是蛮极端的一种类型。所以鞋子哥觉得他在女生的排名反而是低的，我觉得会比较低。你看他这个还在 A 段班，对对，前三名的，他第五名好了，第五名啊，第五名啊，老王，雄风灭火器，老王。就是站起，太过分了！老你叔父啦！哎，可是男性雄风灭火器是有分两种，哎，一种是男性的雄风被他灭掉，对，有一种是专门帮人家灭火，对，哎，对，然后另外一种是专门帮人家灭火，那就是公车了。第二名，第二名，来喽！男人眼中，男性观众心中。哎，杨丞琳接班人，这很棒哎！再来，哇，杨丞琳接班人，因为邻家女孩，甜美型的，应该是陈心。我刚刚已经好可怕，我就明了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她姐姐出身，对，所以她是姐姐，活动姐姐，邻家姐姐嘛，对不对 ？QQ 的，来来来，应该杨丞琳没错，哦。53分，哇，很高哎！只剩下英尼跟陈宇桥了。英尼跟宇桥，不要看好不好？不要看好不好？是吗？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在泰国精通你，好像看过他，长得太凶神恶煞。哎呦，应该就你该不会有在泰国上班吧？应该没错的啦。恐怖喽，过分，而且重点是在票数竟然是300个没戏呀！哎，这样真的太过分，我哪里凶神恶煞？哇，讲话的态度还有音调很重要。对，有没有？李严谨，李严谨，严谨，他去改变他的声音。哦，他又打不要娃娃音了耶！他打成娃娃音，他打成娃娃音，他立刻整个人就不一样了。他现在变成就是说。介于中间，不上不下，所以他也可以去泰国表演。介于中间，他有时候说：“哎呀，怎么可能呢？”但是哥，我跟你讲，但是没有办法。我的还马靴还是很厉害。可以唱伤心酒店，但是英英你不要难过，英英，因为你还是可以去日本发展呐。哎，日本那边哦，对啊，哎呀，因为那个孟多会罩你嘛。OK 啦 ，OK 啦。哎，孟 OK 啦，孟多喜欢你，孟多这一型的你不喜欢？有不喜欢吗？现在已经很不想录了。有这么严重吗？第六名感觉很差，感觉差。你现在第六名，这个是男性观众，搞不好女生你很好，女生真的，对啊，观点是不一样，女生可是因为大不同，你在女生里面你自己人缘好不好？你自己更差。一开始没有，一开始大家都会觉得我好像不是很好相处，怎么讲？心机比较重的那一种，对。后来才发现相处都还好，不是因为
我现在在男生排行，我以为是高的，我心里自己觉得是高，因为我的粉丝大部分还是男生。而且我跟你讲，这383票是都是日本的票，梦多情。不是啦，来看一下第一名的好不好？第一名当然就是我们的小欧。行发电机，哇塞，真是好，111哇，出说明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哇，一来就给你个第一名，很开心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女生这边可能会掉很多，女性观众好感度会不会因为比如说跟别的女艺人吵架，然后就掉到很低？没关系，就是我今天看很开朗。是后来才知道那个事，有需要宪哥帮你化解吗？不用不用，我觉得都过去了。哎，我很会帮人家化解什么事，真的不用啊。而且我天秤座，然后又无色无害。对啊，你天秤座还无色？特别的天秤座。哎 ，Cindy 刚刚那个笑声好真诚哦，宪哥，宪哥你真的会化解吗？我就会笑掉大家的大牙哦。